那二号男嘉宾到你啦。好，在这里我想请大家吃饭，我请大家吃蒸年糕、蒸熊掌、蒸鹿眼、烧花鸭、烧雏鸡、烧子鹅、卤煮鸭、酱焗腊肉、松花鸡。我不是表演这个。你表演哪个？我想表演的是，我想给大家唱一首歌。好，来吧。我这个歌，因为大家也现在不知道我是谁，我就想给大家推广一下东北话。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。哎，干啥呢？没事儿，喝点呗，唠会儿嗑。怎么？窗外北风吹，雪花满天飞。说点东北成语，我不是跟你吹。如今的东北话真是越来越少，带有四川的危险。我哥们跟你唠唠，我爱我的家乡，我爱东北话，我爱东北的成语，把那话扬光大。几头白脸，低头算卦，坑子铁肚，埋了孤胎，背脊发拉，不计六兽，骑了马哈。急了光浪，磨磨唧唧，得了把手。我爱我的家乡，我爱东北话。我说海涛，你说又海涛，海涛又。不是海涛，你唱的声音也太大了，真的，不是外面都听到了。对不起，真的是没忍住，对不起。